你有到过新加坡旅行吗？还是你有新加坡朋友吗？新加坡虽然常被调侃是一个怕输、怕输的国家，但是啊，如果你跟新加坡人生活在一起，就会发现其实新加坡人也有很多可爱的优点，只是相处久了，你才会发现好可爱啊。新加坡人常向外国朋友开玩笑说新加坡是一个 fine city， 这个 fine 是一个美好的城市，也是一个研发的城市。今天华人百科就为大家整理或许你自己也没有发现的新加坡人五个优点。看完这期视频记得给小编按赞和订阅哦，并且留言告诉小编你在新加坡的感觉。第一是教育程度普遍都很高，国家要有好的发展，最先注重的就是整个国家的教育体系。在2016年国际竞争力报告里，受教育程度最高的国家，新加坡是排行第一的。新加坡是世界上极少数积极推崇英文和母语教育的双语国家，采取以英语为主要教学语言，而华语、马来语、大米尔语等母语为辅助的双语教育。李光耀当初推动这样的政策，是不想因为语言而产生任何种族问题，才会决定以英文为主要的教学语言，同时也想让学生在中小学时期就可以和世界接轨，接受英式教育又不错失东方文化的传统教育。从小接受多元化的教育，让新加坡人在社会上能够满足社会多元化需求的复合型人才。因此呢，新加坡人的知识水平都挺高的，会说不同的语言，并且接受到的知识也是中西合并，接受程度和适应度都比其他国家的人来得高。而且良好的教育体系也影响着人们对于不同宗教和宽容度的尊重度。在不同种族同在一个屋檐下的新加坡，人们能够友善地接受其他人的信仰文化，这真不是每个国家都能够做到的。因此只有种族和谐才能够让政治稳定，社会安宁。对于新加坡人来说，皮肤和颜色影响不了社会对你的眼光，自己的本事和能力才是重点。第二是品格优良，而且礼貌友善。如果你常来新加坡旅行或者办公，会发现只要不懂方向或者迷路，向路人寻求帮助基本都不是一件难的事情。另外，如果你有搭过新加坡的地铁，新加坡的地铁都会有为特殊人群准备的特殊座椅，所以不少人在地铁上看到孕妇或者老人，一般都会主动让座。还有一件很少人会发现的文化，就是大部分的新加坡人，不管是男女朋友还是一大伙朋友出去吃饭聚会时，都会选择 AA 制，也就是各自付钱，这也间接反映出他们对于男女平等的认知。另外，在新加坡，他们喜欢用小提书包或者雨伞来霸占餐桌的位置，这也是新加坡式的站位。即使这样，也不会有人去拿桌子上的纸巾来用，大家意识上都知道你先来，所以这是你的位置，所以在用餐排队上都不会乱了次序而争先恐后。虽然新加坡人没有日本人的90度鞠躬文化，但是他们对于外国劳工也并非那么不友善。小编身边就有一位好朋友在这里念大学啊，毕业后也在新加坡找到了工作。在职场上，他告诉小编，老板也不会因为他是马来西亚的国籍而对他百般刁难，反而就是论事用他的工作能力来评级。所以我们通常在新闻上看到的那些受歧视的马来西亚劳工或者中国籍劳工，实际上也不能概括全部新加坡人对于外国人的欢迎度。毕竟大家都是亚洲人，除了亚洲，我们在西方人眼里也还是个亚洲人，不是吗？第三是节俭朴实不浪费。新加坡人有个文化和马来西亚是几乎一样的，就是不浪费食物。你可能觉得这不是什么特别的事，在中国有一种叫做舌尖上的浪费，为什么呢？中国人在餐桌上浪费的粮食一年就高达了2000亿元，被倒掉的食物相等于2亿多人一年的口粮。因此今年8月啊，习近平就做出了重要的指示，强调坚决制止餐饮浪费行为，来培养节约的习惯。相比之下，新加坡人吃不完还会主动打包，隔天弄了再吃，又或者吃多少叫多少，坚决不浪费食物，拿捏好大家能吃饱的分量。另外，对于新加坡人追求奢侈品的程度虽然不低，但实际上也不会很高。也或许是因为这几年大家都喜欢简约风格的穿着，所以对于潮牌的欲望并没有想花太多的钱。在追求，新加坡人对于金钱的概念很讲究，他们比较属于务实派。
因为人多地少，想要在新加坡买车买房都是一件难事，所以他们都选择理财，把钱存下来，才能够在未来买得起属于自己想要的房子。第四，干净意识都很高。普遍大家都认为日本是最干净的国家，但你可能不知道新加坡的干净程度也能够和日本媲美呢。其实这和新加坡的制度是有关系的。新加坡法律制度是禁止人们随地吐痰以及吃口香糖，犯法了是会被罚款，那更不用说随地丢垃圾。这些政策提高了人民的卫生意识，从小培养了小孩保持清洁的习惯。在新加坡有超过1200多间公共厕所，而这些厕所都获得最少3星级的认证的清洁度。另外，在新加坡的公共交通上是禁止人们饮食的，相比其他部分西方国家是没有这样的规定，所以从法律上我们就能够知道新加坡对于卫生的严格。那你可能会说，街上那么干净，还不是因为政府部门清洁员工的功劳吗？其实大家都知道，社会是我们的，我花1个小时清理，其实你花1秒钟就能够让它肮脏了。所以小编身边的新加坡人基本上对于干净卫生的意识还是蛮高的，所以这是人人有责的规矩，只要人人遵守，街上才会干净。因此真的不得不承认新加坡人卫生素质高的这个优点。在新加坡的大街上，你不必走得惊心胆跳。对于新加坡人的犯罪几率，相比其他国家算是低的。即使新加坡诈骗案是有在增加，让犯罪率在这几年增加了不少，但论环境安全度还是非常好的。无论白天还是黑夜，你出外都不必担心安全的问题。要是遗漏了什么钱包或者文件，能够被找回的几率也非常高。因为你或许不知道，新加坡到处都有监控摄像头在监督你的一举一动，这也让想犯罪的人都不敢有任何打枪的想法。根据2017年全球各个国家犯罪率的对比，新加坡犯罪率是 15%， 意思是说每10万个人当中只有 15.8 个人会犯罪。这也是为什么很多外国父母，尤其是马来西亚父母，会选择送孩子到新加坡留学，因为国家的安全性是值得信任的，孩子一个人来到新加坡生活也是挺安全的。这反映的是新加坡的教育质量挺高的，人人都有家住有饭吃，人人有事做，事事有人做，谁还想去犯罪呢？这才造就了一个犯罪率极低的社会。李光耀曾经说到，教育是确保下一代取得成功的重要因素。我想他这个理念也确确实实的实践了。新加坡人对于生活上的纪律也是非常良好的，比如搭手扶梯会选择站在左边，好让出一个位置给赶时间的人走右边的跑道，点餐或者搭公共交通都会遵守排队的文化。这确实让生活在新加坡的人们都感觉到特别舒服安心。最后，小编觉得啊，深根在新加坡人心中的信念是，只有成为最棒的，你和你的国家才能够幸存和繁荣。这也是为什么新加坡人均 GDP 名列世界前五，但在全球乐观积极心态排行榜中，新加坡却是倒数了。当然，他们也不至于到非常悲观的地步，反而是人人具有积极努力的意识，想造福自己，也想造福国家。实际上，他们并非没有幸福感。相反，他们的幸福感更具有东方传统。世界上没有免费的午餐，也没有免费的早餐，居安思危、刻苦拼搏而来的幸福才是实在的。你呢？认为新加坡人还有什么可爱的小优点，或者是你观察到的缺点，都可以留言告诉小编。这里是华人百科，一个关于华人和金钱的频道。有什么内容是想要我们制作团队研究的，也可以留言告诉我们。如果还没有订阅我们，记得现在就按下订阅哦，一起探索更多被埋没的华人故事。我们下星期见。